食疗治鼻塞咳嗽专家解读。那么我们目前药物的治疗，当然西药、镇咳的药、止咳药都可以去用一些。我倒建议你先用食疗的办法，香菜啊，熬点汤啊，有条件煮点咖啡，这种芳香的这种味道呢，也是很好的能够解除这个症状。往往是因为它到高烧以后呢，伤了津液了，导致这个肺的一种燥热，然后呢肺的宣降功能失常了，它会出现咳嗽。用梨和花椒呢，它能够润肺，还有一个宣降肺气的作用去的。把梨核去掉，里面放上3到5根花椒，这样蒸出来以后呢，吃汤和梨，它对于缓解这个咳嗽呢，还是有很好的作用去的。你说我蒸梨的时候呢，放几粒那个杏仁行不行？也可以，但是放杏仁不能放放太多，杏仁毕竟是里面有氢氰酸，那个放个2、3粒就行了，多了以后呢，就会容易中毒，尤其是苦杏仁更是如此了。